你刚打了一路的电话，都没跟我说几句。 接受都是工作，我知道，我不是在抱怨，我就是心疼你吗？乖，我这几天应该没法陪你。 我不是要你陪我，其实是我想陪你，但是，我这个人吧，我不太会安慰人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就是你在就够了。